民用工厂火灾死伤严重，屏东县政府嘛发现讲，工厂内底化学品超过管制量的30倍哦。屏东县长周春美昨日是去高雄的中街探望受伤的消防人员，两个人虽然是伤甲真严重，也毋过拢真坚强。目前工厂阁有一个员工失踪，早起消防人员阁大型的机械嘛阁再出动，一边摒扫一边找人。民用公司的董事长早起嘛去向殉职的消防员念香致意。继续报例鼓励烧烫伤病房内底的消防人员，屏东县长周春美到高雄中街慰问伫民用火场受伤的2个消防人员。临世消防员虽然骹手严重烧烫伤，依然对镜头比赞，展现坚强的意志，嘛互太太甲亲友真唔甘。一位是截肢，一位是严重的烧烫伤。那昨天让我很欣慰、很感动的、感谢的，就是我去看他们的时候，他们大概都是非常的意识清楚，意志也很坚强。过往消防罗准如过去伫新竹的同事，27特别路难缅怀同事嘛慰问家属。民用大火造成包括消防总共100几人死伤。民用日表示，5一信托是赔偿伤亡的员工，4个过往的消防会另外赔偿。透早民用嘛派人到灵堂向家属回信嘞。我不怨任何人，只是讲当然事后知影讲民养伊的工厂安尼迄个公安就迄个差不多这差劲了，真的是要改进的，以后较袂伤亡。家属叮当呼吁民用改进公安，透早火车载机入去事故现场。民用大火第6天，消防人员继续找最后一个负伤员工的下落。民用继续停工，面对民用欠超量30倍的危险物品，经济部表示会甲县府讨论，以后加强联合稽查做伙来把关。记者陈焕武、柯建顺高雄屏东报道。